点。大家好，现场的各位贵宾，正在屏幕前观看我们直播的各位观众老爷们，大家晚上好！欢迎各位来到 Made by 哔哩哔哩2023至2024国创动画作品发布会的现场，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大佐，欢迎各位的到来，欢迎大家，欢迎欢迎。国创的发布会呢，到今年已经是第6届了。刚刚开场播放的这样一个混剪的一个短片视频呢，同时也是我们 B 站国创这6年以来取得的一个成绩的缩影。当然了，也是我们所有的中国动画人们的心血的一个凝结。我想呢，在座的各位应该跟我的心情是一样的，因为真的已经很久很久的时间没有这样面对面的和这么多热爱动画的人齐聚一堂，朋友们。回来了，真的回来了。在今天一开始呢，我想首先邀请我们的导播老师给我们的观众席一些镜头。我不知道今天入场的各位在入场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到啊？我们今天其实在座的各位，除了我们的行业嘉宾、UP 主，还有我们的动画爱好者之外呢，还有一批大家非常非常喜爱的一些国创的一些角色，在各位的身后，大家可以看一下，他们也用一种非常特别的形式出现在了这方空间当中，陪伴着我们所有人共同来见证我们国创动画作品的最新消息。那么，究竟过去的1年，国创取得了哪些成绩？在未来呢 ，B 站又会为我们的国创的产业注入哪些资源呢？那接下来就让我们带着这些问题，一起来正式的开启今天的发布会。那首先呢，让我们有请到的是哔哩哔哩副董事长兼 COO 李你 Carly 带来主题演讲，有请 Carly。今天确实是久违的跟大家聚到了一起。接着今天有一个标题我在想这个标题的时候，其实也心目中在想，星空与大地怎么去描述？究竟每个人应该都有自己的一片星空，同时我们也必须脚踏实地，比较接地气。大家好，我是李你，欢迎来到1年1度的国创发布会。还记得第1次发布会的时候，我们还不断的在普及国创是什么？那现在已经国创成为了大家不可或缺的文化消费内容之一。6年的时间其实还挺长的，但老话说得好，路走得长了之后，我们还是得不断的回头看一看，究竟最开始为什么开始走这条路。在这里，首先回顾一下这6年 B 站跟动画的故事。过去6年，最开始B 站是大家认知的一个 ACG 的社区，成长为今天有1亿的日活用户的综合性的视频平台跟视频社区。回到2017年3月份，我们是第1次国创区的成立。那会儿用户都是习惯于看日本的番剧跟欧美的漫画，对于国创来说，他们还是抱有一种无限问号的态度，特别的陌生。但过去这6年，这些用户在 B 站的社区怎么样呢？是我被问到最多的问题。他们是不是已经老去了？新的用户有没有进来？他们年纪大吗？那究竟 B 站现在用户画像怎么样？
这里简单的有一个结论是：老人还在，年轻人更年轻。看到具体的数据可以看到，09年注册的用户依然有接近70%的留存，意思是此前2009年在 B 站使用的用户，至今还活跃在 B 站的70%。我们的新增用户的平均年纪是22岁。我们的用户人群也从1、2线的沿海发达城市递延到了3、4线城市。他们在高校的渗透率也是很高 ，B 站依旧是国内最大的年轻人聚集的视频社区。那 B 站的用户会有什么样的特征？这些社区的居民是怎么样子的？3个词：高活跃、高留存跟高 UP 值。怎么理解呢？每一年在 B 站活跃的用户依然能保持在80%。这组数据已经说了很多年了，每一年我都担心我下一年说的时候会不会跌破这个数字，依然没有。第二个事情是，所有的用户在 B 站上活跃跟看视频超过90分钟，同时也能看到第2年比第1年的用户他消费的金额更高，意思是他们更愿意为自己的 UP 主喜欢的内容、喜欢的游戏跟喜欢的商品付费。那新的用户也更比原来的用户更愿意为此内容进行付费。那 B 站的生态说到这，看上去发展都挺好的。这个时候衍生出一个问题：动画对于 B 站还重要吗？特别是在未来3到5年的经济周期的环境下，究竟 B 站还要不要坚持动画这个事业 ？B 站是不是要去2次元？这个是我被问到无数多次的问题。但是这里有一个结论是：有 B 站就有动画。B 站是由丰富的 PUGV 生态组建而成的，也是 B 站高速增长的核心动力。但是 ACG 生态是 B 站社区的起点，而动画是构造这个壁垒高度的内容。所以动画这个事业在未来的时间还是跟各位一起坚持下去。那先说说成绩，在过去6年，跟在座的各位动画人一起，我们一起上线了600部国产的动画在 B 站上。经去年至今，上传了180部动画在 B 站，包括大家耳熟能详的《中国奇谭》、《雾山五行》、《玲珑》、《三体》等等。从开始实现10部内容就有1部爆品，至今我们可以做5部内容就有1部爆品。为什么会有这种数据？最开始我走去日本去看日本怎么做动画的时候，我在想，日本的动画工业产业都特别的发达，他们做多少部内容才会有1部头部内容？当时给我收到的回复是10部内容有1部就是我们的标准，如果能5部内容有1部爆品，可能就是我们的方向。至今我们已经实现了初步的一个爆款的概率，5部内容就有1部爆款，那是我们努力点滴的进步。那喜欢动画的人群在 B 站也提升了6倍。有4个发现，在这里也可以分享给各位。第一个发现是3大受众群体，第一群是以00后为代表的年轻观众，他们对内容的包容度极高，对创新的内容极其的渴求。第2群用户是女性用户，他们对内容的理解跟情感细腻度会更强。第3组人群是2次元人群，他们有一如既往的内容审美特别的高，同时对我们要求也很高。这样国创的精品内容的消费力，他们也是核心的消费群体。第2个发现是，从消费深度上来看，观众去观看国创的时长越来越长，同时互动数也越来越多。
那这里最重要的一个数据可以看到，人均观看国创在1年已经达到了10部作品。我认为这是一个重要的分水岭，在新的一轮的增长中，国创将真正成为 ACG 内容的核心主流。第3个发现是经济价值。我们不断去做动画，是否希望它被认可？除了通过观看会员跟广告获取的收益以外， ACG 文化消费有特别成熟的模式。随着国创精品化的实现，好的内容就会在长尾的经济价值有特别显性的效果。例如，我们很熟悉的时光代理人，它的 IP 相关的商品成交金额就高达了1.4亿。另外，我们熟悉的另外一个 IP 镇魂街，它合作了50多个品牌，包括影视作品、动画、真人剧等等，也会陆续改编跟大家见面。我们还是会巨大的区别于动画跟影视中内容的长尾价值，后续跟大家一起去发掘。第4个发现是社会价值。动画往往会产生溢价的口碑的认可，这构成了国创比较独特的出圈的潜力以及社会的价值。比较熟悉的中国奇谭，在全网跟全媒体走红。中国古诗词动画、动漫对于中国传统文化还是特别优雅的呈现，以及番茄餐厅在国外获奖，再流传回来国内。我们正处于一个优秀的国创作品重要的一个窗口期。我相信各位动画人应该都会在这一轮成为主角。那梦想特别美好，这个时候我都猜弹幕上让我快点结束，因为他们特别希望看剩下来的作品的发布。但是还是得把话说完，每个动画导演应该都过有无数次焦虑失眠的夜晚，应该也有焦虑的时候想特别的放弃。一旦我们回想走过的路，一旦我们看到自己的作品无数的弹幕飞过，对自己的认可的时候，我们又告诉自己我们可以做得更好。B 站也是这样。说说问题，我一直认为做所有的事情必须自知，才能超越自己。无知是很恐怖的事情。国创整体的规模跟质量其实还远远没有满足国内市场的需求。在日本的动画观众受众的渗透接近37%，在国内只有20%。这意味着我们做的内容的数量跟质量还有巨大的空间等待我们一起去填补。那怎么做呢？如果要离梦想更近一些些，对于 B 站来说，还是得坚持精品化。精品化，精品化，重要是说3次。在投入方面，坚持品质优先、完成度优先，将做出超出用户预期的作品，是我们往后会坚持的路。可能大家看到的这些作品，但不限于这些作品，包括《镇魂街》《中国奇谭》《凡人修仙传》《百妖谱》《三体》《我的三体》2部仪等等，都在往这个方向上前进。那么做的第2件事呢，是个巨大风险的事情，叫投入原创。好的小说改编、好的漫画改编，会让一个动画内容先天的具备了观众的基础，产生更小的风险。但是这样会让动画的题材日趋相同，没有任何想象力。B 站还是会坚持做原创作品。这个时候，让所有动画人跟导演不存在任何的束缚，可以把你们的认知、想象更好的呈现出来，让用户看到。比如大家比较熟悉的这些作品，但不限于这些作品，
他们还是很擅长直接用情绪去带动观众的理解，引领共情。也希望往后我们能做出更多优秀的原创内容。无论动画的热度高跟低，我每一年在竞争报告都会看到不同的时期、不同的平台跟不同的人群选择投入动画。但是 B 站无论动画热度的高与低，也无论经济周期怎么变化，未来3年对于原创的投入不会减少，只会增加。那说到这，怎么做到呢？首先还是人啊，这是跟内部我们讨论最多的。怎么样才可以让更多有梦想的动画人跟 B 站在一起，甚至发现、挖掘他们？有一个计划叫“寻光计划”，我们会大力的挖掘国内优秀的动画导演，至今已经涌现出50多位优秀的动画导演，后续也会有独立的环节去介绍。除了挖掘，肯定就得跟大家站在了一起。全球的产能合作交流将是我们最重要的一步，包括跟在座的各位国内优秀出色的动画人跟机构合作，也包括跟海外所有有梦想、有制作能力的机构进行合作，促成大家的交流跟共创。希望我们可以做出世界级的动画内容。动画是一个跨越年纪、跨越肤色、跨越种族的作品。未来我更希望我们的内容从开始制作那一天起，它就立足于全球的。2003年 ，B 站已经累计了海外发行接近70部作品，有135部作品在 YouTube 平台 Made by 哔哩哔哩频道同步播出。我们收获了大量全球喜欢中国动画跟 B 站动画的观众。还有一个消息，团队让我在这里要重点的说一下，我们将跟日本富士电视台设立了专属的国创频道，它将会播出 B 站的动画作品，循环播出。小时候我们都在电视里看到日本跟美国的动画陪伴我们成长，我们也有一天是不是可以全球其他的年轻人用户通过中国的动画跟 B 站的动画陪伴他们度过少年的时光？我觉得一定会存在的，我们会努力。那说到这 ，B 站为什么能做好动画？这也是很多人问到我的问题。或许我只能回答一个词，叫不变。因为我们是因为动画而生的，也拥有一份动画的信仰。做内容是不可能保证每一部内容都是成功的。我们在6年里有不少低于预期的作品，也有不少的内容，观众对我们进行了很多的意见，甚至收获了很多的吐槽。我们的制片、我们的导演因此屡屡对自己产生了很多的怀疑，但是我们还是坚持在做一件事情，就做出自己热爱的事，做出下一部更好的作品。这个过程都会让我们变得更强大。2018年上市的时候，我们的愿景是让我们的中国原创动画受到世界范围的喜欢。我们继续会跟在座的各位动画人一起努力，我们将会离这个梦想一步一步脚踏实地的走到最终的终点。往后无论什么情况、什么质疑、什么怀疑， B 站跟动画跟你们还是会在一起。谢谢。谢谢，谢谢 Carly 的精彩的演讲，谢谢。刚刚其实我们也提到了，这6年的时间，伴随着 B 站的成长，我们的国创呢也是从无到有，从小到大一笔一笔的描绘出了属于自己的星空。我们也相信呢，刚刚 Carly 提到的几个坚持，都会变成掷地有声的承诺，让国创携带着大家的爱与支持，
更加坚定地走向更广阔的世界舞台。我看弹幕当中很多人已经迫不及待了，朋友们。那么接下来我们马上就进入到大家期待已久的国创动画作品发布环节。那今年的发布会比较特别，我们会分为上下2个半场。上半场发布的20部作品呢，有一个共同的特点，那么就是他们都有了明确的定档的一个规划。那其中最快的呢，在即将到来的11长假就能够跟大家见面了。那话不多说，各位请看大屏幕。接单了，林冲也养大了，是时候该修炼本命法宝了。此人是何底细？外海妖兽资财竟如此之多，你我2人联手，可能留得下的？这2人的态度，未免也太沉不住气了。妙爷门下的本钱还真不小啊，连赤火老怪都请了。这些年不见，死丫头，都长这么大了。此事恐怕没有那么简单。罗先生际遇之奇，世所罕见，今后一定大有可为。操控比灵我要学，但不仅是为了保护自己，也是保护你们。你的人生再无平静，不后悔吗？想不到青莲一笔竟自己送上门来，没人能救得了你。我玩够了，你上路吧。小罗，走！就算身怀2只比灵，也还是个废物。仲尼王息，谁为出气？云清清兮玉宇，水淡淡兮生烟。在下北野熊豹族熊霸，道号无妄子。龙少主可是北野最年轻的大猩猩。好强的七星术！北野乃是伟大的星神庇护之所，我得知道在我的地头到底发生了什么。
如此强大的神念，未来的北野无人是他对手。啊！北野七星术，走！你们也懂得畏惧了。赞美星神！少主，他是这群赏金刺客的头，幕后主使。我们是赏金刺客，照例是不可以说出。拖出去斩了。你愿意做的这些事，它正经吗？不正经。很抱歉，我可是正经的少主，拖出去。什么？我爹娘在少阳山附近失踪，可否拜托总镖头帮我寻找到爹娘的下落？陈彪贼心不浅，一旦我离家，他必会再来骚扰。要保护二姐，必须先下手为强，解决后患。回山拳院的亲传弟子是绝不能参与到洪家堡和齐家盟的冲突之中。不过盟主也说了，如果我成为江家女婿，那他就会信任江家。魏师弟背后的势力，看来非同小可。萧师兄真是聪明，那你猜到今天会死在这儿了吗？说，你们把人都抓去哪儿了？魏师弟，人死不能复生。这偏偏还想出人头地，就是。走吧，看来也不找他。一直往前走。遥远。等你们看到这段视频的时候，恐怕世界已经濒临毁灭了吧？庄子贤越来越近，我们的时间不多了。诺亚2号，这是我们人类最后的机会。张衡的能力对我们夺取这艘飞船至关重要。被人盯上了都不知道，已经闯祸。来啊，去死吧！为什么要带上那个累赘？他的能力对我们很重要。你逃得掉吗？这是一个什么玩意儿？是你一个小瘪犊子干的？不是我干的，这是飞船内部的反射措施。为了不让人发现这艘飞船，还真是煞费苦心。所有黑星小队成员分散到世界各地，搜寻符合条件的难民，他们将担负起延续人类文明火种的使命。情义善人，莫入此门。已经入了这修罗场，人命还值几个钱？什么都有，还真是无限流。会不会还有 AK、高达、隐形战机？只可惜天下纷乱，安心品茶更久的时日已经不多了。舍身相助，真是让人感动啊！难道你愿意为了他们杀生成魔？身为出家之人，
为何看好这具臭皮？死有轻于鸿毛，亦有重于泰山。我等舍生取义，正在今日。阿弥陀佛，恕老衲。你敢犯杀戒？佛有慈悲心肠，亦有金刚怒目。放下对过去的执念，既来之则安之，躺平才是王道。就算想不起来自己是谁，从哪儿来，但我知道，我不会认输，也不想认输。你要是撑不住，我可以随时接管比赛。让开！请收我为徒吧。来，我陪你玩玩。你是不是打从心底就没有相信过我能够打赢比赛？你是不是根本就不认可我，也不想认可我？这就是问题所在。我去你的！我们并不是搭档。喂，啊？你是要娶我吗？那个女生的底细我已经查到了，是从海外回国的，名字叫忍者神龟。夏日。哎呦，什么嘛！你这个告白也太露骨了吧！身为四大神之一，我可不是那种为了爱情奋不顾身的舔狗。喜欢我，不喜欢我，喜欢我。黄海洋，你敢动他，我就宰了你！我感觉昨天对他有点粗鲁。王海洋，闪动！克死了亲爸，又克死了亲妈。哎呀，这个接盘的后爸呀，走的也挺着急的呀。他们不照顾你，我来照顾你。我叫江兰，今天开始，我就是你的姐姐。姐姐，你瞅瞅，你觉得那是一个弟弟看姐姐的眼神吗？香兰，我们叫姐姐，你以后还是叫我姐姐吧。为了一个女人这么拼命，跟他老爸一个德行。香兰，我真的很喜欢很喜欢你。小池，你答应我，无论发生什么事，你都要相信我，不要离开我。好，我会等你长大的。说好了，拉钩。说好了。姐姐，你在哪儿？别过来！别！被人出卖的感觉怎么样？父王，请保佑我，明天一定要找到残部，继续进军。
安出现的这位，并非是真正阿萨辛。无论是谁，休想动我纯阳根基！一个红衣女子，只身一人，却如同杀神。我不明白，为何遇袭的各位掌门都还活着？你这人会不会说话？统领，这是少林主持玄杖。现在除了我们无法解决的事，你来找我说，李统领，请把沈剑心找回来。你甚至不肯叫他一声沈大侠。李统领，听掌门说那天在德月楼，不是你怼他怼得最狠吗？我们曾是无人机的发明者，今天我们将再一次发明无人机。万年前，独孤家先祖觉醒盖世神功，其后人一旦得道入圣，皆将成为不死之魔。我会是例外吗？如果魔亦能有形，那么真相又是什么？3000天道，真仙竟能悟出一条，已是不易。剑仙不是一般人呐，连天道剑法都能顿悟。大家都打起精神来，要严加审查，绝不能让天道秘术落入心术不正的修士手中。我才是无极剑派的真正传人。师尊的一剑劈天门，你怎么领悟出天道剑法了？王领居，你究竟是何方神圣啊？这小子虽然逆天，也不可能凌驾于天道之上吧？除此之外，以后你就是天道白名单用户了。老子这一生能给您打狗，真是太好了。江湖险恶，最不缺肤浅的侠客，图尽虚伪的奢，满口是仁义假道德。我笑真心难测，偏要向红尘来过河。可叹悲欢离合，终究是一场莫奈何。男儿不可欺，丈夫两膝之下有侠义，浪子多不及风流，四海也难为家。男儿不可以追逐四方虚名和富丽，浪子无可寄一壶浊酒走遍天涯。北方有佳人芙蓉妆，举世无双，一见倾心自难忘。
这就是大海啊！我们若要寻找仙山，需要去到更远的海域。我们需要更大的船。凤凰于飞，轻舟末将。柔剑仙，你可听说了那蓬莱仙之事？据说，百里东君曾去过一座仙岛，岛上有仙人，与天地共存，日月同老，能治好楚河的经脉。道乃神仙术，不受人间苦。我看，不如你随我修道吧。有朋自远方来，何必藏头露尾呢？草生，更新更远，山河间，独守星月溯源。多美景异，雪乱拂了加州缓慢，剑起长歌舞长江，吐烟流付河图。
秩序的子民们，保持理智，不要惊慌。这里是秩序之锤号，最强大的魔导战舰。恐惧会成为混沌爪牙的饵料，将我们吞噬。炸毁魔导板，掏掉所有负重，切换战舰核心动力炉，加速脱离混沌风暴区。面对混沌，从不退缩，拿起武器，坚守岗位。创世女神必将指引我们找到那束光。大旋风船不？你们的船好像快炸了。我这还有座，大座，虽然比不上房东的飞船舒服，不过船票可便宜了。这是我们上半场发布的这些国创的作品，真的是让人意犹未尽的一个感觉啊！我觉得看完这些国创的 PV 之后呢，其实那种追番的期待值已经拉满了。我相信正在客户端看直播的观众老爷们也跟我一样非常的期待。那么现在呢，点击我们直播页面上的一键追番按钮，即可边看直播边选择自己感兴趣的国创作品追番，第一时间获取作品的动态。如果是通过 PC 端在看直播的朋友呢，可以在我们的 B 站来搜索国创发布会，进入到专题页也能够一键追番。好的，那每年的国创的发布会，其实弹幕当中出现频率最高的关键词，一般情况下肯定就是催更啊，或者是寄刀片啊。那今年呢，其实也不例外。我们国创发布会的一个预热的专题页刚刚一上线，我们的工作人员呢就在后台收到了海量的观众的留言。那么今天呢，我们借此机会也特别挑出了一部分，替我们的观众老爷们来问一问、逼问一下我们现场的导演跟制片人们。那现场的观众呢也看到了，我刚刚也提到了，我们观众席后方的环屏上呢，其实是有出现到各位国创角色的例会。那么接下来时间呢，我们要辛苦我们的灯光老师，一会儿呢要配合一下我的口令，用聚光灯随机的点亮其中的一位，那这个角色对应的主创嘉宾呢，就会获得一次问答的机会。请各位主创们接下来要做好准备了。那么接下来，我们首先有请我们的东光老师开启第一轮的操作。
哇，大家的这个弹幕果然是没有白刷，一上来就到我们《凡人修仙传》的韩立救苦救难韩天尊，朋友们，来，接下来我们要把话筒递给我们的王玉仁导演，你好 ，Hello， 大家好，欢迎王导。首先，我们要恭喜我们的韩老魔结单成功啊！因为我们的凡人动画从2020年首播，一路走来呢，制作水准其实也一直是在稳步的攀升当中。所以呢，每一次其实啊，我们的凡人的开播呢，也是给观众眼前一亮的一个感觉。那么今年的新年番很快就要跟观众见面了，我刚刚看到无数人在刷这个弹幕，所以我们想问一下王导，那这一次的制作过程当中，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呢？其实凡人我们从第1季走到现在，我们一直在试图推翻自己和超越自己，因为本身作为名著的改编就是一个非常艰难和荣幸的任务，我们是站在一个巨人的肩膀上去做我们力所能及的事情，所以我们就不能放松对自己的要求，就既要守住原著的精髓，同时又要带给它更鲜活的生命，也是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会继续努力的。好的，谢谢王导，我们共同的期待，好吗？谢谢，请就坐。好的，那接下来的时间，我们有请到的是我们灯光老师，继续来随机点亮下一位国创角色，一起来看是谁。长歌行的李长歌，所以我们要话筒递给我们的周迅导演。来，导演这边有请，欢迎您，先来跟大家来打个招呼。大家好，大家好。欢迎周迅导演啊！那其实呢，因为李长歌是国漫当中非常经典的一个角色，很多朋友也非常的熟悉了。他的改编其实有很多原著粉丝的关注跟期待，所以在动画的创作过程当中，导演怎么样来塑造长歌这样一个经典的角色呢？我当时看漫画的时候，我是被他的一个魅力所吸引，因为一个女孩在这样的一个残酷的世界里面，她能靠自己硬生生的搏出一条生路，然后能够搅动风云，我觉得她是非常有魅力的一个个性。那么我做的工作其实就是将她如实的展现给观众，让大家跟她一起去冒险、去成长，感受她、理解她，最后喜欢她。好的，谢谢周迅导演，请落座，谢谢您，谢谢。好的，朋友们，接下来有请我们的灯光老师，再次我们来聚焦下一位国创角色。没错，我们看到了是我们的傲视九重天的楚阳。那接下来站在我身边的这位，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是我们的执行制片人姜明祥，欢迎您，姜总。Hello， 大家好。是的，那接下来时间我们要问问我们的姜总哈，因为《傲视九重天》是非常火热的一个玄幻的一个小说，那刚刚我们也看到了，他是最快要跟我们见面的，对不对？对。10月1号马上就要跟大家来见面了，所以先来跟我们来剧透一下这次最大的一个亮点到底是什么？《傲视九重天》这部动画呢，它是改编自《风林天下》的同名小说，然后主要讲述的是，主角楚阳，他是九节剑主，然后因为身份意外曝光，被人围攻，但是死了之后意外重生，在新的仪式里面呢，楚阳以他的新的仪式的视角重新审视了自己，并且想要在新的仪式里面守护自己的爱人，守护自己的兄弟，然后所以他重新踏上了九节剑主的修炼的之路。我们在这部的动画当中呢，我们还原了原著当中的，就是我们所有角色主角团的那个鲜明的特点，包括我们有，就是主角他是一个心思缜密的人，然后有蠢萌的师弟谭谭，有温柔可爱的师姐吴倩倩，然后还有后续出现的一些九节兄弟们等等。但我们同时，在大赵国与铁云国的纷争之中呢，我们希望能够给观众们展示楚阳的在这一世的运筹帷幄和杀伐果断。好，我们也期待，因为马上11就能跟我们见面了。对，填补了我们假期的空白。谢谢姜总。好的，接下来就是我们上半场跟主创互动的最后一次机会了，我们来看看我们要点亮哪个国创角色呢？请看。
没错，就是我们命运全台的女主阿甘。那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到的就是我们的李豪林导演，欢迎欢迎。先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好久不见。是我刚刚在看那个 PV 的时候，因为它是一个少女机甲的题材，是。说实话，在我们国创的作品当中是比较少见的，但是也给人眼前一亮的一个感觉。想问一下，当时是怎么会想到做这样一种题材的？因为还是想做点新的东西吧，就是希望动画它本身就有很多创新和生命力，所以这个作品本身大家看到的是少女机甲，可能实际看到的也不一定是少女机甲，所以是更多的有创新的东西，希望大家更多的惊喜吧。是。讲得很玄妙哈，所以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来期待一下。因为既然我已经 cue 到李导，其实有一个环节不能够漏掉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就是刚刚 Carly 也提到，就为了扶持我们中国的动画人才 ，B 站从前年开始就发起了我们的寻光计划，这也是许多动画从业者非常关注的一个内容。所以接下来时间，让我们有请到的就是哔哩哔哩动画制作中心总经理李豪林上台，为大家来公开我们的寻光计划的新情报，有请。Hello， 大家好，我是哔哩哔哩动画制作中心李豪林。很高兴啊，每一年能够站在这里和大家分享寻光这样的一个计划。寻光呢是哔哩哔哩为了扶持动画人的一个长期的一个计划。然后呢，每一年，其实今年已经来到了第3年。很高兴我们能看到一张张的新的面孔和新鲜的血液能够融入到 B 站，通过 B 站这个平台找到他们自己的动画之光。现在让我们用一支短片先来感受一下他们眼中的光。黑暗的背景中，一个微小的光点出现在画面中央，画面转移到一个迷离的迷宫中，迷宫的墙壁都是由亮暗交错的光线组成，一个小小的光球出现，照亮了周围的一切。女人脸上露出温暖的微笑。你认为寻光是什么？寻光？寻光是……寻光就是灵光一闪。爸，你觉得寻光是什么？寻光哦，就是不管你回家多晚，有多累，家里面都亮着灯。老公，哇，凭什么知道爸爸回来了？我能听出你的脚步声。寻光，每天都要追很多片子，也许下一步要追的动画就是我的光。寻光啊，寻光就是那个，快助我光吧！寻光就是穿越星辰大海，满载人类文明的星舰。是穿越黑暗后看到的希望之光。寻光是侠义精神，寻光是神话中的奇妙相遇，是工作中的合作无间。寻光是不屈不挠的追逐，是我们亲手记录下的自然盛景，是路边猫咪眼中放出的光芒，是信任，抓住我！是忠诚，
是用笔赋予生命，是巨龙的觉醒，是爱，是大家的认可。它无法被定义，它可以是是勇气，是生命的真谛，它是终极的美，是观众的催更。它就在我们心中。正如短片中所表达的，寻光无法被定义。正如每个动画人心中的梦都是独特的，而哔哩哔哩寻光计划通过征稿评奖、高校联动及动画短片剧集等方式，用不同的形式给动画创作者提供全方位的扶持。寻光计划中的原始计划大赏，面向各个阶段的动画爱好者们，挖掘他们的创作力。今年给予了其中50名动画新星奖金和流量上的扶持。与创作者共同成长的小宇宙计划，在今年走到了第5个年头，正式升级成为寻光小宇宙奖，持续寻觅有潜力的艺术院校的学生们和独立动画人们。今年共收到了有效稿件315部，稿件总播放量突破2500万，为历年之最。超过10万加的播放稿件多达68部。其中有3支作品破了100万播放。另外值得一提的是今年我们还吸引到了如中央圣马丁学院、希尔丹动画学院、纽约视觉动画大学等等海外院校的投稿，让全球热爱的动画人能够年轻创作者在我们 B 站这个平台展示自己。同时，我们也持续为小宇宙中脱颖而出的新星们提供更广阔的天地。比如说，2019年的铜奖申和2020年的优秀作品奖《浮游日记》的导演，分别在去年和今年的胶囊计划中得到了更长篇的发挥的空间和机会。同时呢，2021年的金奖作品《冲破黑暗》和2020年的铜奖作品《留有想象》的导演，也都深度地参与到了我们的国创头部作品之中，来一起创作。在高校扶持上，今年呢，寻光携手行业的伙伴，与全国11所顶尖的院校展开了深度的合作，为100多部的学生作品提供了从配音、配乐、渲染等方面的全方位的资源和资金上的一个扶持。同时呢，为学生额外提供了校招、实习内推等就业的机会。寻光的动画短片集《胶囊计划》是面向所有热爱动画并且有一定专业制作能力的团队，输出先锋的精品的动画短片内容。去年9月，《胶囊计划》第1季正式上线，借的高品质技术，然后太空奇侠基曼的天马行空的表达，议政的社会问题探讨等等，都带给了观众一个耳目一新的动画表现方式。在这12支作品不仅仅获得了站内的热门，然后开播后呢，豆瓣评分也达到了8.8分，也斩获了如金猴的金奖、High Shorts 的最佳动画短片奖等动画荣誉。其中呢，番茄餐厅荣获了智利国际电影节最佳动画短片奖，并且拥有了奥斯卡最佳动画短片的提名资格。截止目前，12支短片呢，已经在国内外的入围有118项电影节展的奖项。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能让更多全球的观众看到中国动画，关注到我们中国动画人。那么今年呢，还会有100万稿件投稿的 UP 主，然后呢，海外的就是国人团队的视效团队来参与，包括知名的动画导演的主创团队，包括影视界的跨界的朋友，一起带着他们的梦想、他们的热情、对动画的爱加入到我们。那么，让我们一起期待《胶囊计划》第2季的到来。他也带了一支短片给大家看一下，请大家欣赏。
谢谢大家。希望我们能够用我们的力量，带给大家更多的能量，去激发大家内心中热爱动画的那束光。希望更多的光能照到更多的观众，带给大家热爱动画的力量。谢谢，我们明年寻光再见。